哎，我兄弟给我来个电话。喂，兄弟，咋了？哎，兄弟，我媳妇给我点出来了，我今晚上你家住一宿呗。你别让他过来，他晚上睡觉打呼噜。不行，你晚上睡觉打呼噜。你干啥打呼吧？你是不是听你媳妇说呀？别别再这样说。别笑。我跟你说，不光我媳妇说你打呼噜，你媳妇也说你打呼噜。但是啊，你在打呼噜这一块，你没我厉害。暗度陈仓，釜底抽薪，围魏救赵，互惠互利，皆大欢喜。哭死了！你是不是绿了我？你他妈跟谁在一起呢？啊！我跟我闺蜜在一块儿呢，不是你跟哪边的话呀？你跟你闺蜜在一起？那我旁边这个他妈的是谁？我 PM 就一个闺蜜，亲。年仅18，死因说好。这孙悟空啥也不是，又咋的了？你就好好看呗。这猴子给仙女盯上来秃头去了，就这点出息。你知道定完干啥了？那有的事儿，电视不是播不了吗？你俩肯定不知道，葫芦娃的爸爸是谁吧？不懂。你越相信爱永不会自己。一看姑娘这身高，最少也得有1.5米吧。给我来2个娘们儿。你想要什么样的？越漂亮越好，腿越长越好。一个给王总，一个给李总。没你吧？我不要，我有媳妇。做梦做到3分熟，演到媳妇落眼泪。Milk Hotel Me Hotel Key Moon J Oh my god！ 哇！哎，你干嘛？有2个男的想跟我处对象，打起来了。哎，你拿东西干嘛？我不喜欢那个要赢了，我不喜欢那个要赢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老电工了，啥也不是。大白天的看什么灯呢？你看我整这玩意儿，它肯定就好使。这么不会过？不是老爷子，你老闭什么灯啊你？老闭灯！哎呀，你管谁老闭灯啊？哎呦我的妈！还有点。小的，毛老婆今天休息。Check 记号 Clownface Potter。你在说什么呀？跟同学练下口语。大晚上练。Chicken pardon bullshit did holler. Hash banana。我家的妹得金了。前面听吧，谁不理解？好 ，Master。你去干什么？我最喜欢躺在你腿上，让你给我掏耳朵了。那以后我给你掏一辈子，好不好啊？哎呦我的妈！这姐们幸好没去凯尔纳上班。我花50万娶的老婆，结完婚我才发现，她这个后面这个地方居然纹了一个草字头。我觉得她应该是社会人，说实话我都不敢跟她讲。我真的当时很犹豫，到底是不是跟她离婚还是怎么弄。昨天我实在忍不住了，我说你这是混社会的还是咋的？后面为什么要纹个身？据说纹身的女人不是大哥的女人，就是大家的女人。没想到，万万没想到，他当时啪一下子一个嘴巴就打到我脸上。他说：“老娘这是早早乐出来的硬。”这是我姐，2年前为了救我，脑子被人踢坏了，患上了语言障碍，现在见着我只会说2个字：姐。没钱。哎呦我的妈！小舅子，姐夫有帮忙把你姐骗到后山去。
花个10几万买摩托的原因吧。雪花一片一片，片片为红。我就想知道，现在开始学摄影还来不来得及？你们信不信？我一话让我妈闻风丧胆，落荒而逃。来了！哎妈，儿子来了。兄弟啥也不多说了，以后咱俩就各论各的。哎妈，借我200块钱呗。不是妈，哎妈，你跑什么妈？不要了，妈玩的妈，儿媳妇等你了妈，见面呢。我的愿望是能嫁个老公。别吹了，谁信？